因为一场事故让他失去了行走能力。农村有那个变压器，就是很好奇嘛，然后爬上去了，结果就不知道了。因为一场事故让他重新审视人生。当时是他躺病房上也是不行，那个右侧的一个胳膊掌上全焦了，膝盖往下，这个右侧的腿膝盖往下留着呢，这个膝盖上有一个就是很大的一个缺口。只有一只手的他如何握住人生的方向？我比较喜欢那种有挑战性的或者是有点刺激的那个东西，因为他这个有那个速度感嘛。只有一条腿的他又是如何走出自己的精彩？你拿过很多好成绩是吧？还算可以吧。最让你骄傲的成绩是什么？最好的成绩也就是全国第二。全国第二。十年前的他究竟经历了什么？十年前的他又如何走出伤痛的阴霾？十年后走进让我帮助你的节目现场，究竟要寻求怎样的帮助呢？敬请收看本期让我帮助你，独腿男孩车轮上的骑行梦。朋友们好，您正在收看的是由飞科电器冠名播出的云南卫视大型生活帮助类节目《让我帮助你》，我是主持人赵川。今天我们的演播室还是请来了三位生活观察团的老师们，欢迎三位的到来，欢迎你们。每一个人在人生当中总会碰到一些坎儿，有人碰到的坎儿大，有人碰到的坎儿小。面对生活的坎儿的时候，每个人表现出来的状态也是不一样的。有人说我一定要越过它，重新开始生活；有人说这坎儿或者说这跟头跌得太大了，我真的站不起来了。今天我要介绍一位朋友给你们认识。面对人生的坎儿和人生的难，他有他自己独特的面对方式。让我们掌声有请。欢迎郭少宇哈，厉害。画面中骑着公路赛车驰骋的这个年轻人，就是今天的嘉宾郭少宇，今年24岁。别看他失去了右臂和右腿，可骑起赛车来丝毫不逊色。而如今郭少宇也是一名残疾人自行车运动员。在他6年的运动生涯中，郭少宇屡获佳绩。在这6年的时间里，2190个日夜，无数个雨幕和昼夜，都能看到郭少宇苦练的身影。在他每一份荣誉和鲜花背后，都凝结着他数不尽的汗水和泪水。今天郭少宇来到让我帮助你节目现场，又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故事与感动呢？这是你的车哈？啊，对对对，这是我的车。我把它我给你扶着啊。好好好，谢谢你。我给你扶着。这个是公路赛的赛车是吧？啊，对，是公路赛的赛车。专业的车还是？专业的。专业的。对，我们先想试试。要试试吗？来来来来来。挺难的啊，这边没脚蹬子，因为是人家量身定制的车。啊，对对对。不好骑。松手。难骑吧。啊，来，请回啊！你的观察员老师说难骑，太难骑了。我看你那个脚是用这个脚底做了一个翻转，是吧？啊，对对对，带上去的。带上去，这动作很难。嗯，这车应该比大家看的这个公路赛的赛车更专业，对吧？什么材料的？对对对，这是全新的碳纤维。碳纤维。碳纤维，哎，对对，源自德国。这车特别轻啊，你这轮也磨得可以哈。啊，因为天天骑嘛，天天练，天天练。这车骑了多少公里啊？这车大概有跟了我有不到15000吧。
跟了我不到15000公里啊，对对对，不到15000。这价值是多少啊？这个应该在市场价格在20万左右吧，20万。自行车运动啊，对，行，这就相当于你的伙伴，对不对？我们给他找一地方搁起来啊。哎，好。他骑着挺帅的哈，你骑什么感受啊？这么好的车，人家说了20万一辆，骑出来了吗？有那感觉吗？我骑车没感觉，但是感觉这车就是，而且他怎么说呢？有一种好车的感觉吧，哪哪都感觉的特卓实。有的车一骑好像要散那种感觉。您刚才这个其实是单腿在骑啊？哎，对，跟你平常骑自行车一样吗？不一样。什么感觉？难了？难，太难了啊！骑不起来啊，所以还没让你再单手呢。你要单手就更麻烦了，是吧？那绝对不敢，倒了就倒了哈。郭少宇的出场方式令现场所有人都惊叹不已。在主持人的邀请下，现场的男观察员也尝试了一下郭少宇专业的自行车，试骑之后也表示单腿骑车确实增加了不少难度，而且还要做到让车身保持平衡。在和少宇的聊天当中，我们也得知少宇的这辆公路赛车是特别定制的，车身材料轻便，刹车十分灵敏，再加上只有一边的脚蹬子根本无法发力，确实存在很大难度。而我们也无法想象，如今把自行车骑到这样出神入化的郭少宇，在训练过程中又付出了多少努力和辛酸，才能练就今天的专业水平。那么作为一名专业运动员，少宇是如何与体育结缘的呢？又是如何走上自行车运动之路的呢？因为这个车很专业嘛，啊，对对对，所以其实现在是从事专业自行车运动，对吧？啊，对对对对，一直在训练。多久？从开始到现在快6年了，5年半了。快6年了。对对对。当时怎么觉得我要去做自行车运动员的？因为这个可能和我性格有关系吧，我比较喜欢那种有挑战性的，或者是有点刺激的那个东西。嗯。因为它这个有那个速度感嘛。最早从事的就是自行车运动吗？啊，最开始是从事的体育是游泳。游泳怎么又转自行车了呢？因为游泳吧，可能是说分这个级别，也要分级别，高中低的那种。可能我在游泳比较吃亏啊，对，比较吃亏。然后当时那个领导就说，还是不适合啊。对对对，然后练了半年多。结果白练了啊，对，然后经过朋友介绍，在体育队的朋友，嗯，然后才接触了自行车。等于其实做的是残障人士的专业运动员啊，对对对对对。一开始练车的时候，我相信一定特别不容易，对不对？的确是挺辛苦的，嗯，因为那个时候刚练的时候不让我上公路嘛，然后就在那个一个院子里头练，然后，那个院里呢是机关停车场，嗯，刚练的时候呢。经常撞他们的车，你是停不下来对吧？啊，对，那个时候能骑，然后下不来啊，只能是撞上了，反正也停不下来啊。对，停不下来，那就经常摔喽。啊，对，经常摔。这个腿上是就摔的吧？哦，这都是摔的疤，伤的疤。嗯，还有胳膊。现在骑会不会还摔？啊，现在骑也有会摔。什么情况下会摔？比如说，啊，骑太累了。太累了，到一定程度了，就会那个精神就会不是那么集中啊，可能说会因为一个小小的石子儿，嗯，压上去了，啊，就会摔车。你摔的最狠的一次摔成什么样？最狠的一次，记得那次是在大连训练，嗯，然后因为骑得太累了，嗯，太累了，是一个上坡，啊，结果跟着前面就我的前轮就碰到他的后轮了，啊，然后我一下就摔了，当时昏过去了，结果去医院是我这个右侧的这个坐骨这块是骨折，那你这骨折住院住了多久啊？住了不到3个月，不到三个月，你想，啊，其实挺重的。那做了什么类似于钢板、钢钉之类的？啊，对对对，他做了，打了2个钉、啊，那个时候还要，就是要透过去做牵引嘛。啊，对，要拽着那一种。啊，那你也参加比赛，在比赛中受过伤吗？比赛中也受过伤，上一次比赛也受伤了，嗯，那个是全国比赛嘛，然后是大主赛，嗯，七个人因为抢位，抢那个位置，嗯，结果摔倒了，然后
还是坚持骑下来了吧，只能说摔倒了。摔倒了，伤得重吗？摔成什么样？当时没有感觉呀，就是当时就有那股劲儿，就想完赛嘛。也不知道怎么样。然后后来骑完事之后，身体倒没什么，就是那个从眼睛上就是帽戴的头盔嘛，然后滴下来血了，滴下来了。那个、头摔破了啊，头是只是说摔破了。每一位运动员所付出的都是数不尽的汗水和泪水，更何况像邵宇这样的残障运动员，他背后所付出的辛酸苦楚更不是一句话两句话能形容出来的。在经历一次次跌倒、一次次流血的运动场上，邵宇坚持不懈地完成了每一次比赛。在这六年的运动生涯中，对于邵宇来说，每天都重复着同样的训练。不仅如此，他还要每天在训练结束之后坚持自己的体能练习。能做多少个？30个极限哈。你拿过很多好成绩是吧？还算可以吧。就是最让你骄傲的成绩是什么？最好的成绩也就是全国第二。全国第二？对，全国第二。你统计过你训练啊比赛大概骑了有多少公里，算过吗？这个大概按照每天训练量来说，这么多年应该在6万多公里吧。6万多公里？对，这么多年了啊。6万多公里，就一年怎么也得1万公里啊。对对对，因为每天都要训练嘛，甚至过年都不回家啊。对对对。那你们这个训练就是是公路赛还是什么赛啊？公路，就是天天公路，在公路上骑。公路上骑那很危险对吧？对，就是我在想，你比赛的时候可能那个道路上应该是被清过的、对对对，道路。但是你们训练的时候应该不是对不对？我训练不会的，训练只是说后边有一个车跟着，教练开着车。对、对对对对，拉了警报、但是路口呢也会。对，你路口 对对对，山路上你肯定会有一些石子什么的，那就要求自己。要求自己，对，要求自己。所以其实你说白了，对于这些障碍什么，你应该很轻松的应对，对吧？现在可以了，现在可以了。我们今天有没有那个，有没有那种荣幸可以看一个全国第二专业的一个自行车公路赛的运动员给我们来表演一下怎么来越障碍，可能吗？啊，有可能吗？可以吧？来，我们欣赏 啊。好。漂亮，好。看似简单的骑车过障碍，让现场主持人和观察员更加震惊和佩服。就是大家看着别觉得容易啊，就他摆那个桶的距离，你正常的骑这种车，就公路赛的车，让你双手双脚这么穿，也不太容易。相当费劲，而且刚才就在脚那儿。对。更难，因为它窄啊。对，所以它这个就很厉害哈。而今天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年轻人对于梦想的努力和坚持，我们也为这样的邵宇感到高兴。那么我们所看到的邵宇，他的身体情况是怎么回事呢？在他的身上又发生过怎样的故事呢？让我帮助你继续为您讲述。今天好像爸爸妈妈也来了，对不对？啊、对，爸爸妈妈也来了。我们掌声请出小郭的父母，来，掌声有请。来，好好好，来，请坐，请坐。好年轻啊！啊尤其是妈妈看着特别年轻啊，特别年轻，那是你们化妆师化的年轻。哦，有，妈妈这个。特别乐观，你看特别乐观。我有一个问题，刚才我一直不敢问，因为见到父母所以我才敢问啊。你这个是怎么回事啊？我这个是电打的，小时候淘气。多大的时候？14吧。和小朋友出去，那时候6、7个小朋友，那时候我很贪玩，就是农村嘛，农村有那个变压器，然后我们去玩就上去了。对，那个时候变压器它不是平台嘛，它那个变压器就是没有了，就是很好奇嘛，就想上去，然后爬上去了，
结果就不知道了，就成这样了。你们几个小朋友一起爬上去的？大概上去能有三个。三个人都受伤了？没有，就我一个。当时的情况你们还记得吗？嗯，记得。什么情况啊？当时等我知道信儿的时候，他都已经就是去医院了。嗯，当时医生说了，就是说你治好的话，3年2年也幸运这孩子没啊。因为啥？这属于电毒，这个电通过人身体把你那个电小板都给你打坏。啊，就是当时说的也挺吓人的。你们第一眼见到儿子的时候，就他受伤之后第一眼见到他的时候，他是什么样吗？当时是啊，他躺病床上人是不行，他就是这一个胳膊，就是那个右侧的一个胳膊整个全焦了啊，膝盖往下，这个右侧的腿膝盖往下留着呢，这个膝盖上有一个就是很大的一个缺口。嗯啊，当时那阵反正也挺惨。脸呢？脸这侧的话，当时瞅的话就是糊一片儿，哎，就糊一片儿，全都焦了，啊、都成老厚的，就那嘎巴儿、头发还有吗？哎呀，那头发全都烧焦了。那腿哈、当时就是没截肢嘛，就是那大夫就割刀就咔咔，就是拉成的那口子都不淌血，就是那血都已经凝固了，就是烧熟了，就是那种。你们俩看着当时肯定崩溃吧？得。当时的话，当时去医院了。他妈进去之后的话，当时就晕了，晕了之后。亲亲我的，我说你出去吧，给他就是搀到外面去，没让他看、等于老妈那会儿已经受不了了。啊，他老妈那会儿还行，我还行，但是我只不过说我家里是贫困点，但是医生说这些和我介绍情况，我说不管怎样也是治。原本幸福美满的三口之家却飞来横祸。当年15岁的少宇跟同学放学后玩耍，年少无知的他碰到了高达几千伏的高压电线。不幸的事情发生了，昏迷后的少宇被马上送到医院，而当父母看到少宇昏迷的样子，心如刀绞。在医生的努力抢救下，昏迷了7-8天的少宇渐渐地苏醒过来。然而，此时他并不知道，一个更残酷的打击正向他缓缓走来。小郭，你醒来的时候是不是那个胳膊和腿都？醒来的时候。在床上躺着嘛，然后就是不能动，就是只是神经说想动，你知道吗？然后他就是不能动，一直在这手那这边这个手是这个姿势，然后腿是躺着嘛，然后动不了。然后这个手可以，我一摸我看不见嘛，然后我就摸，还是觉得就是树皮那个感觉，对，就糊了。就你醒过来的时候还没有截肢是吧？还没有。当时一个14岁的小男生应该也崩溃了。当时的想法，看见人这么多围着我，就是觉得要完了，也没，就是完了。他在医院待了多久啊？在医院也是不到半年，不到半年，5个多月吧。你们应该一直在医院陪着。在医院就是陪的时间比较长，因为我家那会儿养鸡，他爸也去不上。头一个月吧还行，就是家亲戚朋友什么的。就是轮流帮我看护他，因为他这边又输血，又是挂点滴的，就是说，这24个小时就是不间断的，就是一个劲儿的扎针吃药什么的啊。完他还不明白，完我自己又也照顾不过来。你等到过了一个月以后吧，完了我自己一个人看还可以了，还行。但是反正就是说是他。做手术的时候吧，就是截肢先胳膊，完事隔几天又是腿那种做手术，每次都是好几个小时。疼的时候吧，他从来不说是喊呐、叫啊，那他不会，就是吭吭的就那样式的。但是我能感觉出来，我知道晚上大夫都下班了，我就跟那个护士长说，我说的那个这我儿实在说是坚持不了了，那医院的床不都是有那轱辘吗？我就说给他推出来。在那个走廊里就是一宿一宿就这么走啊，就这种情况，就是早晨大夫要上班了，完了我就跟孩子说，我说的咱们进病房吧，别给人家大夫你说添什么麻烦啊，完就是这样事儿的一天。等于妈妈就在医院里照顾儿子，爸爸还得在家里面去挣钱，对吧？对。你们俩当时是有这个分工的。他在家里我觉得比我在医院还难熬。为啥？因为儿子嘛，儿子是父母的掌中宝嘛，然后出这么大事儿，
而且还不能去医院，的确是承受不小的压力啊。因为年少无知造成了家里的悲剧，在少宇苏醒过后只能无奈地接受截肢的打击。痛在儿身，伤在娘心，这句话正能形容当时少宇受伤后父母的心情。在少宇住院的五个多月里，可以说是全家人最难熬的一段日子。时间指针一针一秒的过去，少宇的身体也逐渐好转起来。出院后的少宇将要面对不一样的生活改变，他要从蹒跚学步开始练习走路，也要锻炼如何用左手吃饭写字，这一切的一切都是步步艰难险阻。那么身体情况这样的少宇又是如何走上体育之路的呢？让我帮助你继续为您讲述。那当时要送他去运动队的考虑是为什么？谁想到的啊？刚开始那是我儿子自己，就是说搁医院回来之后了，你说别的小朋友跟他差不多大的，嗯，他见着人家就是往起躲，啊，也挺自卑的那种感觉，啊，说的那以后我想我自己干点啥，人家那个别的那电视上我都看见了，那残疾人也能就是说运动啊，说是干啥的，我说的那你说我找谁呢？我就想也不知道号，哎，完突然就想起来了，我说得打这个114查询吧。啊，就这一问还真打通了。人说的那个你打我们残联电话有什么事儿啊？我说的那个是有事儿，我说我想找你们那个领导。他说的有啥事儿啊？我就说我儿这种情况有没有能适合我儿子的啊干点什么玩意儿的啊。就这样子还挺好，你说遇着好心人了，这领导还真就来了接这个电话。啊，一问我儿子说是什么情况啊，身高啊，体重啊，多少啊，完我就大致说了一下，完人领导说的那个啊，那行，就是哪月哪号的哈，说的那个你带这孩子来吧，我看看，啊，就是面试呗，就是啊，就告诉了哪月哪号，我就跟孩子说了，他就特别高兴啊，就等着，他天天就看呢，盼完说的妈，今天是正好是那天，你赶紧的吧，叫我爸去送我，啊，完他爸就是去送他，到那块儿了，人家领导一看。哎呀，小孩还真挺好，还不错。说的，那你在这试试吧，也不说到那儿去人家就收留你。对对对，你就是不适应不行，人家也不要啊。送孩子去当运动员这个决定，让父母心痛不已。但是为了孩子的将来考虑，父母只能狠下心来，把少宇送到残联，成为运动员。终于，功夫不负有心人。在残联的选拔中，少宇被选进了游泳项目，而经过半年的刻苦练习，争气的少宇在全省的残疾人自由泳中获得了第一名的好成绩，这也让母亲高兴不已。然而好景不长，由于少宇身体的缺陷，让他对游泳项目的各种难度练习开始应接不暇。就在少宇彷徨的时候，一个好朋友的出现解决了这一切。通过这位朋友的介绍，推荐少宇到省残联自行车队练习。从此以后，少宇便开始了与自行车为伴为生的日子。现在应该这个儿子你们挺骄傲的吧？啊，现在我挺骄傲。啊，当爹的骄傲吗？还行。就你要求太高是吧？挺严格的。啊，不是不是，人拿过全国第二，就是其实在运动上面是出成绩了，对吧？啊，你爸就是这么一个人是吧？啊，对，我爸，喜欢什么事儿吧都藏着，都不往出说。啊，那你能懂他那种心理吗？啊，对，能懂能懂。可能在他的心里面，这些成绩并不重要，都不如一个他心目当中的那个儿子来得好。对，他宁可要他普通，也不要他有那么大的成绩。是，但是既然这样，他就会觉得，那你成绩要再好一些，可能对你的生活的改变就会更大。嗯，所以老爸可能是从这个角度考虑的。嗯，那倒是。他考虑是你出成绩，你会改变你的生活。嗯，是。你有什么要跟爹妈说的吗？我看你们家这方式可能也不太这种交流的。因为大家都愿意躲躲藏藏的嘛，自己的想法在内是吧？啊，嗯，
不管以后怎么样吧，只是说，我会努力的，不论是做什么事儿，还是说，对这个家，然后我慢慢慢慢一天长大，我父亲嘛是个坚强的人嘛，然后这么多年了，我也会向我爸爸学习，然后慢慢的扛起这个家。哦，他们说今天你要给你爸唱首歌是吧？啊，对对对，准备了一首歌。唱吧，唱吧。啊，不愿意说就唱吧。啊。总是向你说去，却不常说谢谢你，直到长大以后才懂得你不容易。每次离开总是装作轻松的样子，微笑着说回去吧，转身泪湿眼底。多想和从前一样牵你温暖手掌，可是你不在我身旁，破清风捎去安康。时光时光慢些吧，不要再让你变老了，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流。一生要强的爸爸，一首《父亲》唱出了少宇这些年一直想对父亲说的话。而在节目现场，我们也看到郭爸爸是一位沉默少言的人，虽然嘴上对儿子要求很高，但是心里最放心不下的还是这个儿子。好在全家人经过大浪的洗礼，熬过了最艰难的日子，而现在的少宇在获得了各种荣誉的同时，也收获了自己的爱情，而他的幸福美满也正是父母最期待最值得安慰的礼物。您正在收看的是由飞科电器独家冠名播出的云南卫视大型生活帮助类节目《让我帮助你》。小郭是要当爹了对吧？对吧？对对对，今年结的婚。今年啊，今年结的婚啊。对，今年结的婚。今年结的婚就快要当爹了，还挺快哈、啊、祝贺两位啊，升级嘛、啊、对吧？恭喜，儿子也结婚了，应该挺高兴对吧？啊，高兴。喜欢儿媳妇吗？喜欢喜欢喜欢啊。真这个好像是真喜欢，你看异口同声说。那咱们接下来是不是把小郭的媳妇儿给请上来？来，有请有请有请。好，你好。好好好好，你好。这多棒啊啊！坐可以啊啊，七个月了啊，七个月，嘿，难怪呢，你看是吧？嗯，怎么认识的？也是在队里认识啊。啊，在队里啊？对。你怎么会跟他在一个队呢？不是一个队，我是练山地车的。你是山地的？对。啊，那你们也不应该在一起训练啊。平时有时候在一起，我们两个学校离得比较近。你是什么学校？就是正常人的学校。我就说他们不应该在一起训练嘛。啊，不是在一起训练。因为你看他住得比较近。哦，对，住得比较近。那你是专业运动员呗？也是，专业的。我这话不该这么问啊。但是你是怎么就在一起了？啊，谁说说？就是平时的话，我们有的时候也会骑公路车啊，然后有时候我们两个队也会在一起训练啊啊，然后就认识了啊。然后呢？然后就慢慢的了解了，然后就处对象了吗？谁提出来的处对象吗？我说的啊。你咋说的呀？在一起经常在一起训练嘛，然后也能看见他，然后通过侧面也问问他的朋友什么的，也算是了解他一点。然后就是趁他不备，然后就跟他表白了。我就是有点懵啊，然后也没说答应或不答应，就说我想想吧。想想吧。啊，然后呢？这个事儿就稳定下来了，他也没有表态什么的。然后后来我就是一闷儿追，就一闷儿上。你追了多久啊？
大概就不到半年了。原来少宇的妻子小江也是一名运动员，和少宇不同的是，小江属于山地自行车运动员，两个人的学校离得很近，在训练的过程中经常能碰上，朝夕相处的日子，两个人渐渐擦出了爱情的火花，而少宇也用自己的真情实意打动了妻子小江。在追求小江的半年后，两个人确定了恋爱关系，但是他们两个人的恋情并不被小江的队友和家人所看好。当时你队里的人知道你跟他谈恋爱吗？有的知道。就大家怎么看呢？就是很不看好，对吧？嗯。然后到后来教练也知道啊，然后教练也找过我很多次，就是说不太看好嘛。原因是因为他？对啊。你怎么想呢？其实我真就没感觉说在乎那么多，就觉得他人也挺好的，就是说人人平等嘛，就不能说就是他是残疾人或怎么样就是看不起啊或怎么。你父母怎么看他呢？我父母那也不同意。现在同意了吗？现在同意了。当初为什么不同意？就因为他这身体。对。怎么从不同意到同意的呢？就是也是跟我也跟我父母吵过架，就是中间也发生过很多事儿。还跟父母吵过？吵过。就是非不嫁他不行。所以说他同意了，你们就结了，就领证了啊，然后就怀孕了啊。对。那你得退役对吧？啊，对，退役。这你哪来这么大勇气就退役了呢？那就退了呗，就是说以后我俩过日子了吗？天哪，真行。你父母当时肯定也傻了吧？嗯。因为太突然了嘛。对。然后跟然后我妈妈跟我妈妈吵完之后，我妈妈也都生气住院。你还把你妈气病了？后来呢？后来就是通过慢慢就跟我妈打电话呀，或者是总是说呀，然后慢慢了解，然后后来就还好一些。到后来就是结婚了，然后看着就是对着我也挺好的，过着也挺好的。少宇和小江的爱情并不被小江的家人所祝福，但是少宇通过对小江的真心，通过自己的努力，让小江的父母看到了这个年轻男孩身上的踏实和坚韧，渐渐地同意了两个年轻人的婚事。婚后不久，小江怀孕了。为了让少宇踏踏实实安心地参加训练，小江来到了北京，和公公婆婆一起打理北京的小饭店，而少宇则一个人留在沈阳继续参加训练，准备迎战更多的比赛。你喜欢这小子什么呀？就是他不像别人说我要去坚持做一件事或者是怎么样的，就是别人会半途而废，但是他不会。哦，他很坚韧是吧？对。啊，还有别的吗？主要是对我好就行。哦，他对你特别好。对。啊，你就说重点嘛。就是在运动队一块训练嘛，我们的大家都是在那个赛车场外圈骑圈儿的，然后我就感冒了，然后他们队跟我们都一起训练。然后就是那天摔跤了，他摔跤了，然后那膝盖什么都破了，也都是先去骑车给我买的感冒药给我送过来，然后之后回去清理伤口，还缝针了呢，我后来知道的。哦，先顾及你才处理自己的伤，所以特感动是吧？行，缘分嘛。你喜欢这姑娘什么呀？姑娘说我喜欢她身上的坚韧，她对我好。你喜欢他什么呀？就是挺朴实的啊，挺实在的。实在朴实啊，对啊，就是比如说，就是不像其他一些小女孩啊，就是非常就是张扬的那一种。然后比如说出门啊，又抹又画的，这可能是和个人喜欢吧。对对对，他就不，
对，他就是很随便的那一种。刚才你给爹唱了一首歌，给爹妈唱了一首歌啊。媳妇儿上来，你是说呢还是唱呢？唱啊。唱什么呀？唱一首，就是好喜欢你。好、哦，就是说心里话呗。哎，对。来，我们听来啊。下着雨的天气，好像你可爱的坏脾气。我的爱，我的心，早就已经交给了你。你说我很不错，是不是在暗示什么？可不可以坦白地说，不要再让我受折磨。想起我们的点点滴滴，我们也有美好回忆。我的记忆里全部是你，叫我如何不想你。老婆，我爱你。我也爱你。不善表达的少宇在节目上用两首歌唱出了对父母和妻子的爱。十年前的意外让少宇失去了太多太多的东西，而他依然坚强地去为每一天做努力。当了六年的运动员给他磨练了更坚定的毅力。这六年间他有过笑，有过泪，流过汗，流过血，然而这一切的苦难都过去了。他如今是用他缺憾的人生活出了完美的生活。那么如今苦尽甘来的他今天为何来到我们节目现场？他又有着怎样的诉求呢？让我帮助你继续为您讲述。喜欢唱歌是吗，小郭？啊，挺喜欢唱歌的。挺喜欢唱，经常唱吗？就是爱好吧，没事儿，训练时间完事儿，就是业余时间就喜欢唱一唱，听一听。哦，歌唱的还挺好。现在除了训练，就是等老婆生娃了，是吧？对。你来我们节目干嘛呀？其实我有一个想法，嗯，我想，通过我自己的力量，然后让更多人认识到体育，认识到健身，啊对，然后认识要有这种精神，因为我知道这个东西是好的，给我带来了很多很多。我觉得我想把这个体育发扬下去，通过我自己的力量，让每一个人都知道运动体育是好的。不是，那你具体怎么做呀？我想有一个想法，这个想法我已经准备了3个月了，然后想一次环华骑行，然后宣讲全民健身。啊，环华就是沿中国骑行呗。啊，对对对，环华骑行。啊，对。就线路挑了吗？线路都在准备之中。啊，一切都在准备之中。啊，你打算什么时候去啊？准备在明年。哦，明年。生完宝宝之后他对对对，然后那你不在家里陪宝宝你骑什么骑啊？我觉得吧，我个人觉得等我孩子长大了啊，如果他知道我这件事儿，我觉得他会支持我的。哦，对，你这也算纪念宝宝出生是吧？嗯。当主持人问到少宇来参加节目的诉求时，少宇讲出了一个自己怀揣多年的梦想，环华骑行。他想用这个行动告诉大家，运动是健康的，是美好的。但是对于少宇的这个想法，即将生产的妻子和年近半百的父母，他们会支持他的这个决定吗？你支持这件事儿吗？我支持。你自己带娃呀？可以啊，因为骑自行车也是他的梦想，也是我的梦想啊。然后我希望他带着我们两个人的梦想，然后去实现它。你们支持儿子这个想法吗？嗯，支持啊。这也是我儿的梦想，也是我儿媳妇的梦想。行了，那我们就祝你们早日成行嘛，对吧？跟谁去好好的考虑一下。啊，对对对，路上得注意安全。对，我想这也是一个做爹的可能送给自己即将出生的一个小宝宝的一个最好的礼物。啊，我们也有份礼物要送给你，我们这个礼物呢，其实对于每一个中国人来说都是一个
特别重的一个礼物。这是一面国旗，啊，这个节日的时候我们会把国旗挂起来，表达我们对祖国的爱。我们送这面国旗呢，是希望你每旗一站的时候，在它的下面照一张相，嗯，然后把它做成一个合集。会的，会的，让大家来看。会的，祝你一路顺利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请坐，请坐，请坐，这就算我们的礼物哈。好，啊。这妈妈是干嘛呀？儿子，啊，这也是我跟你爸俩送你一个小礼物啊。你的想法不就是要骑行吗？啊，你爸爸也不善于表达，偷偷的买了一块表，今天给你带来了，给你再戴在手上，以后骑行的能方便一些。啊，可以啊，这个老爸，闷声不响的还做不少事儿啊。嗯，表都买了，您不给亲手戴上？啊，好，运动专业表，就这戴上，就这戴上就行 ，OK 了。别动，别动，你别动啊，就完事儿了吧？好，你 OK， 好，谢谢爸。不用谢，好，加油吧！啊，我们跟这一家人聊天，我们分享了许多啊，我们看到了这个他们的生活经历，你会发现这个父亲虽然少言寡语，但是内心藏着对儿子深深的爱。这个母亲虽然说了很多的话，看起来很坚强的一个母亲，但是我们发现她柔弱的一面。我们希望小江的加入啊，给这个家能带来更多新鲜的东西，把你们在运动当中那种坚毅和对生活的乐观开朗，对运动的热爱带到生活里面来。希望你们家一家人都是幸福和快乐的。在这儿也想跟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说，人生总会面对许多的难，我们如何去面对这些难呢？也许小郭和他的一家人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思考的角度，给出了我们一份答案。我想说，面对困难，我们都加油吧。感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收看了由飞科电器独家冠名播出的云南卫视的大型生活帮助类节目《让我帮助你》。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节目最后，我们看到了他们一家人的团结与互爱，同时我们也相信他们的这些坚强乐观也会给我们带来更加美好的幸福生活。节目最后，我们祝福他们即将迎来的小生命健康平安，祝福他们一家五口幸福快乐。